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ML Studio， 我是英语。我们今天要来玩神奇宝贝火红版，然后我们今天就直接去那个什么圣安奴号，应该是吧？应该是这样念。就港口啊，港口那一艘船。对，圣安奴号。来，走进去。欢迎来到圣安奴号，抱歉，你是否带了票？我拿着船票，很好。来到了圣安奴号。哇哦！这么长的航行使乘客们都感到无所事事，可能会遇到一些烦人的家伙来挑战你哦。烦人的家伙在哪？出来啊！出来跟我玩啊！好多厨师哦！哇，怎么这里有东西？还有嘞，这里都是那个厨师的东西。我居然找到树果，这里是厨房，怎么那么多树果啊？你们都不要用，太扯了，浪费食材。不过这里应该是蛮大的，这里还有路。下去了，我们先下去。哇，好多房间哦。这该不会是要打吧？这有东西。好伤药，这样不错啊，可以站在这里。好吧，不是你。墨海马，我这是谁啊？大葱鸭，忘记他。都水系的，那就草系的去吧。然后我们接下来就因为火红版跟叶绿版。石小贝有几只石小贝不会在火红版出现，所以我们就尽量抓遇得到。我们遇得到的话，遇得到几只比较新的就抓了，就是我们没有看过就把它抓起来了，这样子完成一下图鉴啊，一点点就好。因为也不可能全部都完成，因为有些版本上的那个石小贝是不一样的，所以我们之后看到的话就看到。不同的话就把它抓起来，来集一下图鉴，这样好不好？顺便增加我们的战力啊！打败了大蛇贝。说着我打好快哦，玛瑙水母哇，好多经验哦！打败了水手，拜拜。你也是要打。大蛇贝你只有一只而已好多瞪眼，赢了672，哇，在这里可以赚蛮多钱的。如果一间房间2个人的话，然后一个人可以赚600多块的话，这样子一间房间，好吧，这只有一个人，这样子应该可以赚蛮多钱的。好像都水系的，因为他们应该都是水手。不过我们也只有臭臭蛙比较能打而已，就是比较能克他们属性。又是墨海马，好多墨海马。你怎么都是墨海马？墨海马经验好像没有什么比较高，因为蛮弱的。赢了又赢了，看你会给我多少钱？544，好吧。PP 小补剂，再来是就倒数第2间，先拿东西再说。睡觉，有一招是睡觉，好笑。来打吧。赢了，升等，
哎，龙解叶，你找什么？哇，毒系招式哎，我换一下，感觉每一招都要用的样子。我每次到这里都要思考啊。换吸收好了。最后一间哦，希望来点强的。哎，两个哦。来自大海，所以你的应该都是水系的，钓鱼的。鲤鱼王啊，没有鲤鱼王，因为鲤鱼王蛮弱的，所以希望他用鲤鱼王。不是啊，这样子我不是在追求强的，所以我们应该对他出mana到水母也是应该的。耶，赢了！来吧，最后一个了，应该是这一层的最后一个了。完力耶！有升好多喽！啊，其实也还好。来那个恢复一下臭臭花的能力。直接跳过动画了，不然蛮久了。好，这样就好。冲啊冲啊，往第2层。哎，哦，还有第3层哦！我的天哪，好多人！哇，这家好多人哦！哎，这里，哎，等等，为什么我还没跟他们那个？哎，等等，好像我走太快了。我已经收服了40种了，不同的地方，不同的小贝，要匍匐在草地上，你努力的寻找他们，要跟我战斗。哎，等等，太快了，怎么说就要跟我战斗啊？不过我现在精灵比你多了，不过我们可能不是在比精灵的，是在比能力。然后，飞行器对地面系好像没有什么效果，我应该是记的话应该是没错。哎，电光一闪，那这招我就没什么辙。还是有效。哎，等下我有点忘了应该是飞行器对地面比较有效，还是地面对飞行比较有效？忘记了，不是啊，是哪个比较无效？有点忘了。赢了，他比掉了。哎，不是比掉，比鸟。卡密龟，哇哦，进化了。去吧，种子机关枪。继续加油，咬咬！哦，你呢？永吉啦！刮嘞！
去吧，赢了。我们就这样打败他。走走走。等下我看一下。等下我又没看清楚。卡比兽，这是卡比兽爱睡觉，有点太神奇了。不过我们刚才打败劲敌，太神了。哦，又要人了，又要战斗了。是船长吗？真恶心，早知就不应该看，还有呕吐的。怎么样才能克服晕船？船长正在阅读中，好吧。我很不舒服哦，好晕哦。Silver， 我搓揉了船长的背，揉。哦，谢谢你，我现在好多了，揉一揉就好了。你想看我的秘传技移植展吗？如果我不是那么虚弱的话，倒是可以让你见识一下我独步天下的移植展技术。我想起来了，给你这个秘传学习机移植展，交给你的小费，你就能让他随时表演移植展给你看了。哦，拿到了，终于。移植展哦，你就能砍掉小树，可以找枯叶市周围的树试试看哦。好，谢啦，那我们看一下移植展。要让谁学啊？这个应该是忘不了的，很难忘记啊。大阵风好了，忘记他的那个吐司。记起来，大阵风，加油！哦，学会了一字斩，好了，你这样学会了，这样什么事也没发生一样。只是学一下一字斩的，然后走。我记得这里应该还有一层，上去看一下。哦，这是出口吗？我们船长是剑道大师，他的一字斩非常厉害，好吧？哇，这里是哪？这里该不会又要打吧？才刚打完而已，又要打，我以为可以回家了，不是回家了，我以为可以那个去打道馆。既然你要打的话，那就来吧，来打吧，来打，不是要打，来啊！拜喽，圣安奴号。他就这样开走啊，我等等，为什么我一下转他就开走了？为什么要这样子啊？我离开他就开走了，有点可惜啊。他们会去哪？我也不知道。好啦，我们先复原一下，应该可以调换道馆了。那个一字斩可以进去，我们现在有。走吧。到第三啊，第三。这里可以试。爽啦，进来了，全部都完成。因为有些版本上的那个小贝是不一样的，所以我们之后看到的话，就看到不同的话，就把它抓起来，来集一下图鉴，这样好不好？顺便增加我们的战力啊！哦，打败了大蛇贝。说着，我打好快哦，玛瑙水母哇，好多经验哦！打败了水手，拜拜。
哦，你也是要打。大蛇背哦，你只有一只而已哦。哦，好多好多。哎，瞪眼。赢了672。哇，在这里可以赚蛮多钱的。如果一间房间2个人的话，然后一个人可以赚600多块的话，这样子一间房间，好吧，这只有一个人，这样子应该可以赚蛮多钱的。好像都水系的，因为他们应该都是水手。不过我们也只有臭臭蛙比较能打而已，就是比较能克他们属性。哎，又是墨海马，好多墨海马。你怎么都是墨海马？墨海马经验好像没有什么比较高，因为蛮弱的。赢了又赢了，看你会给我多少钱？544，好吧。PP 小补剂，再是就倒数第2间，先拿东西再说。睡觉，有一招是睡觉，好笑。来打吧。哟，赢了！哦，升等。龙姐叶，那个，等等，好像我走太快了。我已经收服了40种了，不同的地方不同的小贝，要匍匐在草地上，你努力的寻找他们，要跟我战斗。等等，太快了。怎么说就要跟我战斗啊？不过我现在精灵也比你多了。不过我们可能不是在比精灵的，是在比你的力。然后，飞行器对地面好像没有什么效果，我应该是记的话应该是没错。电光一闪，那这招我就没什么辙。还是有效。等下我有点忘了应该是飞行器对地面比较有效，还是地面对飞行比较有效？我忘记了。不是啊，是哪个比较无效啊？有点忘了。赢了，他比掉了。不是比掉，比鸟。卡密龟，哇哦，进化了。去吧，种子机关枪。继续加油，老咬！哦，赢了！永吉啦！哇嘞！去吧！赢了！
们就这样打败他。走走走。等下我看一下。等下我又没看清楚。卡比兽，这是卡比兽爱睡觉，有点太神奇了。不过我们刚才打败劲敌，太神了。哦，又要人了，又要战斗了。是船长吗？真恶心，早知就不应该看。哎呀，呕吐的。怎么样才能克服晕船？船长正在阅读中，好吧。我很不舒服哦，好晕哦。Silver， 我搓揉了船长的背，揉。哦，谢谢你，我现在好多了，揉一揉就好了。你想看我的秘传技移植展吗？如果我不是那么虚弱的话，倒是可以让你见识一下我独步天下的移植展技术。我想起来了，给你这个秘传学习机移植展，交给你的小贝，你就能让他随时表演移植展给你看了。哦，拿到了，终于。移植展哦，你就能砍掉少数，可以找枯叶市周围的树试试看哦。好，谢啦，那我们来看一下移植展。要让谁学啊？这个应该是忘不了的，很难忘记啊。大阵风好了，忘记他的那个吐司。记起来，大阵风，加油！哦，学会了一次斩，好了，就这样学会了，就像什么事也没发生一样，只是学一下一字斩的。好，走。我记得这里应该还有一层，上去看一下。哦，这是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ML Studio 摄影语。我们今天要来玩神奇宝贝火红版，然后我们今天就直接去那个什么圣安奴号，应该是吧？应该是这样念。就港口啊，港口那一艘船。对，圣安奴号。来，走进去。欢迎来到圣安奴号，抱歉，你是否带了票？我拿了船票，很好。来到了圣安奴号。哇哦！这么长的航行使乘客们都感到无所事事，可能会遇到一些烦人的家伙来挑战你哦。烦人的家伙在哪？出来啊！出来跟我玩啊！好多厨师哦！哇，怎么？这里有东西。还有嘞，哦，这里都是那个厨师的东西。我居然找到树果，这里是厨房。怎么那么多树果啊？你们都不要用，太扯了，浪费食材。不过这里应该是蛮大的，这里还有路。下去了，我们先下去。哇，好多房间哦。哦，这该不会是要打吧？这有东西。好伤药，这样不错啊，可以站在这里。好吧，不是你。墨海马，我这是谁啊？哦，大葱鸭，忘记他了。都水系的哦，那就草系的去吧。然后我们接下来就因为火红版跟叶绿版。石小贝有几只石小贝不会在火红版出现，所以我们就尽量抓我们遇得到的话，遇得到几只比较新的就抓了，就是我们没有看过就把它抓起来了，这样子完成一下图鉴一点点就好。因为也不可能。你找什么？哇，毒系招式我换一下，感觉每一招都要用的样子。我每次到这里都要思考啊。
换吸收好了。最后一间哦，希望来点强的。哎，两个哦，两个哦。来自大海，所以你的应该都是水系的，钓鱼的。鲤鱼王，鲤鱼王啊，没有鲤鱼王，因为鲤鱼王蛮弱的，所以希望他用鲤鱼王。不是啊，这样子我不是在追求强的，所以我们应该对他出mana水母也是应该的。耶，赢了！来吧，最后一个了，应该是这一层的最后一个了。腕力耶！有升好多喽！啊，其实也还好。来那个恢复一下臭臭花的能力。直接跳过动画了，不然蛮久了。好，这样就好。冲啊冲啊，往第2层。还有第3层哦！我的天哪，好多人，好多人！哇，这间好多人哦！这里，等等，为什么我还没跟他们？